王維詩選。送別。山中相送罷，日暮掩柴扉。春草明年綠，王孫歸不歸？相思。紅豆生南國，春來發幾枝。願君多采擷，此物最相思。鹿柴。空山不見人，但聞人語響。返影入深林，復照青苔上。9月9日憶山東兄弟，獨在異鄉為異客，每逢佳節倍思親。遙知兄弟登高處，遍插茱萸少一人。少年行。新豐美酒斗十千，咸陽遊俠多少年。相逢意氣為君飲，繫馬高樓垂柳邊。渭城曲。渭城朝雨浥輕塵，客舍青青柳色新。勸君更盡一杯酒，西出陽關無故人。送別。下馬任君走，問君何所知？君言不得已，歸我南山睡。但去莫復問，白雲無盡時。山居秋暝。空山新雨後，天氣晚來秋。明月松間照，清泉石上流。竹喧歸浣女，蓮動下漁舟。隨意春芳歇，王孫自可留。詩之塞上，旦居玉問邊，蜀國過居延。征蓬出漢塞，歸雁入胡天。大漠孤煙直，長河落日圓。蕭關逢候騎，都護在燕然。漢江臨飯。楚塞三相接，荊門九派通。江流天地外，山色有無蹤。郡邑浮前浦，波瀾動遠空。襄陽好風日，留醉與山翁。終南別業。終歲頗好道，晚家南山睡。興來每獨往，
勝事空自知。行到水窮處，坐看雲起時。偶然值林叟，談笑無還期。桃源行，漁舟逐水愛山春，兩岸桃花夾去盡。坐看紅樹不知遠，行盡清溪不見人。山口潛行似灰玉，山開曠望船平陸。遙看一處全雲樹，近日千家散花逐。樵客初傳看姓名，居人未改秦衣服。居人共住武陵源，還從密外起田園。月明松下房龍靜，日出雲中雞犬喧。驚聞逐客爭來襲，徑引還家問到入。平明雷巷掃花開，薄暮漁樵乘水入。初因避地許人間，及至成仙遂不還。盒裏誰知有人時，世中遙望空雲散。不疑陵境難聞見，塵心未盡思鄉願。出動無論隔山水，持家終倚長遊演。自為經過舊不迷，安知風確今來變。當時只記入山深，清溪幾曲到雲林。春來便是桃花水，不辨仙緣何處尋。